要再往下一个前进哈，啊，这个灯谜的我就先不玩了哈，因为这个是跟 AI 一起的哈，但是我有写教学文章，如果老师有兴趣再去用。我们接下来要看这个抢答机，我们接下来有两个要玩，哎，因为刚刚跟上个礼拜我们都是单兵作战，有没有？都是自己玩自己的，对不对？可是可不可以大家一起玩？可以，因为 WebDuno 不只可以控制一个，还可以一个人控制多个，然后呢，这些资讯可以怎么样互相沟通？那这个东西叫做 MQTT。各位老师，您都知道，我们网页上大家有没有常常在看这个网址？有，对不对？那你有在看网址，你就知道我们网址都是什么开头的 ，HTTP 有没有？虽然现在都很聪明，你不用打前面的，都打后面就好了，对吧？可是事实上，它透过的前面这个，老师我们以前技概学的时候，这个叫做什么？丢，你看，今麦甲黄老师在念，这就叫做通讯协定啊。就好像说，我要跟老师做沟通，假设我们用 LINE 的话 ，LINE 是不是就是我们的通讯协定？对不对？那你今天如果用 Facebook 就是我的通讯协定嘛？你要在这个平台里面用，可是呢，这种封包比较大，所谓的封包就是网络资讯 流通的那个量哈、哦，它比较大一点，所以比较不适合我们这种小的装置。其实你看到我们所谓的 IoT， 我们玩那么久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这叫物联网嘛。IoT， 老师，你看你手上那个板子。你觉得它有很强的运算能力吗？那么小小的，请问那个板子多少钱？不到1000块。所以你就知道它跟你的手机、跟你的电脑运算能力一定不能比嘛。那既然它没有那么高的运算能力，你要它传输很多也跳不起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就有人看到这样的情形，我就专门开发一个适合这种微处理器来用的。这种封包，这种通讯协定，它叫 MQTT。这样各位对这个 MQTT 有没有点概念了？了解了哈，就是沟通用的管道就对了，只是它的封包比较小。那它的概念呢？老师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玩过无线电，有没有玩过无线电？没有。那你有看过那个电影的情节？比如说警用频道，假设是一号警用频道。好，那如果切入跟警用频道相同的频率，我就会听到他们讲话，对不对？像不像我们在听广播？你上面的车上的收音机，我只要切到那个频率，我就可以听到他们在讲什么。但是你可不可以回话？不行嘛，因为你只是接收而已。那我们的 MQTT 是你也可以发出去，但它就类似广播这样子，我没有办法确定是谁收到，可是我有发出去。就看你是开哪一个频道，只要在这个频道上的，假设我开 A 频道，那我也开在 A 频道，你发了一个讯息在 A 频道，我在 A 频道就会收到。安尼有听到哦，安尼了解哦，它其实就是广播的概念。所以你看我们 WebDuno 里面，你看一下我们左手边一样是扩充功能哦，有没有一个功能叫做网路广播？它没有用 MQTT， 因为这个 WebBit 是给小朋友用的嘛。所以你用 MQTT， 他会不知道这个名词叫什么，那他就把它用网络广播这个名词。有没有看到向什么频道发生什么讯息？一个是发送，一个是不是接收？那我从哪个频道接收什么讯息？这样了解吗？那为了让大家比较清楚，我们自己开一个新的，好不好？好，开一个新的，你把你刚刚的一些积木啊、哦，这个不要了。哎，对，我顺便跟老师提一下。如果你觉得我写那么辛苦，想要把它留下来，行不行？可以，请到这里，有没有一个档案？好，你把它按一下。你看这里有三种，应该说两种方法，一个就存到你自己电脑里面去，另外一个有没有分享？所以老师都知道，我的简报里面我有没有都把我做好的就分享在下面这里。所以如果你想要用这种方式的，也可以哦，你就按这里。按下分享，它就会帮你传到它的 server， 自动产生一个连接。这样你了不了解了？如果你觉得我写得很漂亮，把它分享到这里来。
我希望给大家都看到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先给大家一个时间，如果你觉得你的东西想要保留下来，你就把它分享好或是下载好，那你把网址保留起来，这样下次呢你就直接打开它就可以用了。